都知道持名念佛很重要，但是你只持名没念佛。持名是什么？哦，四字洪名，六字洪名，南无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这是四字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六字洪名，这是持名。持名的目的是干什么呀？持名的目的是干什么？说是你别忘了，这个师父教的这个方法叫持名念佛，不是教你持名。后面很重要，念佛，你持名念佛了没有？他说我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这不是念佛，这叫喊佛，这叫口里喊佛，你这叫什么念佛？这个有一次我带我的小女儿，这个那个时候叫宝荣，你们可能有认识她的，去逛商场，我们夫妻两个带她去这个商店，当时带了几个小孩都去了，这个看着孩子都跟着进了商场，我们就去给他们挑衣服挑鞋的，结果挑着挑着一看，哎呦怎么少一个宝荣不见了，这个我太太一紧张，哎呀因为这个给你拐跑了，这吓得到处喊宝荣宝荣，也不管商场人家怎么样，我就喊喊了就去找，找不着，急呀，找不着，喊他的名字了，就像你们喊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来了没有，阿弥陀佛应了没有，是不是你没应你就没见到佛，他没应你就没见到佛，所以说你们持名，持名是把佛喊来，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你找他干什么？我要皈依你，南无是皈依的意思，我依靠你，我不能没爹娘，叫如母一子，是不是啊，如子一母，我们把阿弥陀佛当成老娘，对不对？老娘丢了找不着了，你喊他，喊他是为了他力和你相应，就是你喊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一听儿子喊他，这嗨，老娘在这儿，你过来，哎，见到老娘了，所以你喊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来没来？没来，没来，他力不相应，那你再怎么喊也找不着他，是不是？我们持名是干什么？持名念佛是为了念佛，念是什么？心上成下，意念的念，当下心，是当下心，当下心，念佛的念没有口子边，你们千万记住，念佛的念有没有口子边？没有，念佛的念是当下心，今天的定心，当下心，当下心，此心是什么心？是你的八十心还是你的真心？如果是你的大脑里想佛，就像我想女儿，女儿跑丢了，我想女儿，女儿就出来了吗？我坐在那儿想想女儿，我不用找，嘿，我现在想宝荣，宝荣就来了，是这么回事吧？你再想想几天，孩子不见了，被人拐卖跑了，你在那大脑想佛，佛就来了，不行。所以你口持名，心持名，目的都只有一个，念佛，把佛给什么找来，念到来，这个念是心上成下。说一念觉，一念佛，一念迷，一念众生，念念觉，念念佛，说是这个念是念头的意思，说是念佛是念头里有没有佛，你心中有没有佛，说是当下一念心里有佛，心上成像，想想念你的想，这个想有两种意思，一种是想象力的想，一种是想念力的想，想象力是什么？凭空，没有这个东西，我想象出一个东西来，这是假的。你现在不是亿万富豪，你想象你账上存着亿万，假的，精神病，是不是？这个要凭想象力修炼，你是精神病患者，是人行邪道。如果用想念力，这个念念不忘的这个念力修炼，
用对工具了。